秋天出来露营是最舒服的季节，但是早晚温差有点大，早上天气特别凉，中午又特别热，所以穿什么呀特别讲究。我最近比较喜欢穿龙牙家的机能轻量束脚裤。 轻薄透气，好看也能装。关键是束脚的设计在户外行动起来更加的利索。露营过程中呢，我们会使用到大量的装备，无论是便携式的手电筒、EDC 工具，甚至干饭的家伙，这些都可以轻松的装在这条裤子里。它有8个裤兜，外加2个挂点，轻松携带收纳你使用的随身工具。并且这些兜呢还都不简单，手插兜口，腿兜盖由 UPE 加烤杜拉材质，耐磨的同时呢还兼顾一些功能。所以这条裤子上身之后呢，真的是又显身材，又有一定的功能性。 并且真的是很适合这个季节穿着，舒适透气。龙牙的这款机能束腿裤呢，竟然根据不同的身高体重出了23个尺码，腰部还有隐藏式的松紧调节，有差不多8公分左右的调节量。即便是体重增加、过节大吃大喝、肚子上长肉了，还能穿得进去。这几乎可以说让大家都能选到接近量身定制的尺码。所以朋友们，如果这样搭配起来都不好看的话，那就别怪衣服了。